莫甘那一点，然后领地里面一点，然后地堡一点是吧？我来一点，快点！清兵是清兵，清兵，都不要下马过去，你有，都不要锁领地再打一场。你要打吗？他们锁清兵领地要打，搞清兵要打一波，一队打一波兵，可能3、2、1。香蕉会过来吗？我在这多点，全部往，你香蕉几趴？另外一个可以，按你几趴？我看一个刚找。OK， 你让你的石膏把他们圈盯得深一点，盯个两张图。清兵，我现在在迪拜领地里面。我快一点点啊，别太深啊，找我的位置啊！清兵啊，是新兵，别他妈一直往前走。我冰点，估计是香蕉的狗。你把圈盯紧，相当于离你的信壳不到2张图就能叫我。把左边盯清。solo 的 A， 那就在信壳旁边而已是吧？往回拉一点点吧，往回拉一点，全部往回拉一点，把那个兵拉出来清掉就好，就别进去，就在外面 hold。哇，那香蕉，小心啊，前面小心啊！不急，hold 着，还没。OK， 一对一脚拉线，3、2、1对一脚拉线，前。OK， 快。香蕉中了吗？中了你跟我讲，我往去。我直接就 hold。你们出来点，前点稍微出来点。你看，有可能要去支援信号，而且我有可能跟香蕉很好，你们猜地吧。斯卡瑞跟 Winter 2个现在在干嘛？这边应该追进地堡了。我刚才看 Winter 在那个 Sync SE。哦 ，Winter 在 Sync SE 吗？对，我刚才最后一眼看是在这边，我不知道有没有走。他有逼，那没事。他们有人绕 W 哦。OK， 小心 S 有点，正 W 是不行。没有出来，你们来看，没有出来。本身那个会回血的，那明车也没用，不起，或者回血防守。OK， 全部在口上，3、2、1，全部在口上。OK， nice， 往 AC 走，拉出来 ，AC 拉出来，我照。没事，他是多巴防守 ，AC 走一点，要不然他们烧气 ，AC 拉一点。你知道 S 有几炮吗？他应该没多少炮。OK， 他小心，只有 AC 拉出来一点，小心被 AC 楼炸，这是出傻逼，不行 ，hold 着就好，还没，别贴墙开剑，不行，来找我，全部来找我，快走，往一脚走点，走出来，你们挡不小心啊！我知道，不急，往一脚走点 ，AC 走点，走出来，往下不走，进农田，往下不走，进农田，往农田走，前点坏，进农田。RBW 有人了。我知道，往 AC 走 ，AC 往 AC 农田 AC 走 ，AC 走，走出来，没事，走出来，一脚准备，一脚，3、2、1啊！他们能不能冰一下？操！哎，走出来，快！给你反应，是不是讲？我走，我走，有没有被留在里面啊？走出来一点，走，来找我 AC。Hello， 找我行不行啊？前点小心，往 S 走一点，往 S 走一点，往 S 走下坡，一脚小心哦，往 S 走下坡，小心一脚破准备防守，不急。OK， 全部人看着 A 脚打血，准备3、2、1，前的都有恶魔甲，小心点。OK nice， 往 W 走，走快，反正接坏 W， 接过来 W， 接，往 W 走。Everyone go west，往 S 不走，来 S 不走，小口子有看到吗？准备上去，然后 S 有看到我说，全部人回来，接前面，
走 S 不走，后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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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，防守 S 不坡，全部人3打上坡，2、1打上坡，一波朋友，一波。OK nice， 上来，全部上坡，小心陨石，解防，上来，接着上来，把 S 我清掉，把 S 我全部清掉，上来 S 不 everyone come south，full push 上水，直接把这个周老师清掉 ，S 不走过来，有人可以绑一下脚吗？走，一点血了，走，往 W 走，斗个留一个人看就好，斗个留一个人看有没有上坡，没有的话就先把这些清掉。豆哥一样在盖那口子上， OK， 没事，你可以把那口子放掉，没事。我把这个傻逼的手清掉。有人被留，我操，他妈有傻逼填到负重，谁填到负重啊？一天低了，哦，杀了。一天傻逼填到负他在你重是毛病。在你一方向2个屏， OK，快一点，走，别这样走，走我。SL 应该暂时没有，他们可能会在别等你 AC 啊，别等 AC。我知道，没事。屁股甩 W，你可能会绕，不急。OK， 一队走过来 AC， 一队 AC 打起来，准备3、2、1 AC 打起来，全能叫，把你抓掉。这什么东西啊？木桩冰上头木。快一点，我知道他们可能要打上来，不急，不要防啊，不急，看好防守，还没，快一点，奶人呀，不急，然后往 W，全部往 W 走，找我，就打我这个口子就好，不急，快一点，你别乱跑，快一点，莫王一刀，一队贴墙打浅，3、2、1，贴墙，快，往 S 不走坏，S 正 S 走，AC 往 AC 走，AC 他让你 W，他让你 W， 走 AC，直接挤在一起，准备防守，全部人看一脚打身，准备5、4、3、2、1脚升了，one shot，OK nice， 往一走，小心波，往一走，全部开 C， 一队 AC 交血，准备 AC 走我3，另外一队到你 A 杀品，到你的 A， 他现在到你 AC， 他要去从 S 把 S 缩掉 ，AC 一队 AC， 找我，你们先找我行不行？找我，然后屁股甩到，过来把你先下坡，甩人，屁股甩回，防守，坡给防守，好防，来起来，甩下来，屁股甩下来，往 N 走，那边走过来，全部人往 W 走，走过来 W 走 W 交血，全部人打 W 准备3、2、1 W， 给个空点 W， 坦克嘞，往 W 走。多push S，把 W 清掉，全部人打 W， 全部走 W， 一脚来坦克拦一下，不用说太站，往 W 走过来，屁股甩上坡，往 W 走，坡上起来还有，小心哦，不急，手上小心，手上那边上坡，出来了，我看到上坡，上来 ，OK， 全部人打下坡，准备3、2、1， 一脚，清掉 ，OK， nice， 上坡，小心屁股有人，SL， 走上来，走上来，把人接上坡，忙接上坡，往 W 走，上坡往 W 走，接人过来 W， 把人接过来，狙走，走 W， 走蓝洞的 W， 走过来找我，摩腿腿过来找我，找我，狙走，走快，摩腿腿回来，接一下摩腿腿，哪一下摩腿腿，别让我落死掉，往 S 走过来，往 S 走 ，S 不走 ，SW 找我 ，SW 找我，大哥找我，上坡，一脚上坡准备抓人，一脚，帮我捆上一脚，哎呦操你妈的，一脚人，走上来，叫鞋上来，没事上来，一脚的坡到撞脸，然后不急，上来，找我，大哥你找我行不行啊？真别前面有重锤行吗？我前面有重锤可以吗？重锤可以不要一直去防正面吗？都跟我的头走，不要一直去防对面的组团。不急，把这个小剑点一下，等下把它踢回来。不急哦，破小心哦，快一点，破准备防守，全部人 A 破大前，全部人3、2、1 A 的破大前，给伤害，快，挡就坏，不用锁太下面，回来上坡。为什么奶妈在坡下？上坡，走上来。那个奶妈谁啊？上坡，走上来上坡，过来把坡放掉一点，你们上坡点，别挤在口上，上坡一点，不急，还没，拖着坡，还不急。OK， 一队人一脚坡下打铁，我这边3、2、1，一脚坡下打铁。OK， 回来，冰箱手，快，就快，手给防守，全部看到脖子3、2、
2、1，全部看到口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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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回来，挡就坏，nice，回来，挡就坏，别踩太深，挡就坏，不急，hold着，还没，把你接回来，拿一下，你切点快一点，至少在切墙。他摸西上，OK， 不急，少部分而已，少部分。不急，还没，一堆人他们打浅，准备走快，狙走，回头，防守，往一走，别怕，往一走，全部人一走，走，N1升了，5、4、3、2、1 ，on the choke，打升上了，one shot，N1走，push 到 C，全部人 N1推 ，S， 全部人 N1推，N1，全部人 N1推下来，弟弟帮我守好，全部人 N 推下来，全部人都 no C， 全部人走 ，no C， 推下来，在后面的样子。郭小心，我知道，把 N 的人清掉可以吗？来找我，把 N 的人清掉，走过来，把 N 的人清掉，把这个抠的清掉，我脸上这个，点他，点，完这个抠的先清掉，把他抠的给我杀了 ，OK， 回头，上坡 ，SW 走过来，走，没事，走，准备反哦，全部人防守，抵抗，走，继续走，有没有？升了，5、4、3、2、1，打不脚，升着 ，one shot 的 ，OK， 记得 ，S 不推，烧死 S，多 push， 推过来，他们都乱跑了 ，S 不推，全推，他们还没乱跑，只散开而已，他们把事情做散，把他们推了。最喜欢的大部分都是。我知道。走回来，走我在这口上，往前推，屁股的波时光我直接帮我锁一下，慢慢走，准备再防一波，不急，慢慢走，防，NW 看了，全部5、4、3、2、1 ，NW 脚，贴墙，OK， 去推，把那石膏给我杀掉，石膏要死，杀石膏，你们脸上这石膏把他杀了，他是抠好了 ，OK， 追，跑了，对面，杀人，血战，拿那个血人挺包的那个，怎么撸多去。